就是爱，如果能不能为了他而帮忙了，不要说为了他而死了，为他而死是太过分了啦，大概没有人会的，会有这样的。不过动物它也可以为我们而死的，动物它很厉害，不要说它不懂了，不会了，碰到情况你才知道它懂，才知道它很同情很疼爱。有一些动物像这样子。时间到了，或是情况发生，你才知道他表达出来，懂不懂？替你怎么弄的啊？不过有一些无形东西他做，当然你也不会看得到的。不过他可以替你而死的。